不是垃圾，送给小猫头鹰。三更半夜不数星星，囊中的秘密假摔过半斤。庄周带你去看大长今，神农本草有记载，软短为句把它踩，连皮带可以气派，奇妙一米不银白。狮走难穿过北，坑坑洼洼好辨别，加上红枣捣捣碎，是这肥难过杨贵妃，为苦往下坠，分心千万别浪费，碗糕不容来一杯，木花手菊花精微，它分布比较多，长在丘陵和山坡，一天一颗别吃多，小心太低别撒泼。